炒圣诞，很有创意的意大料理，不仅美观，还很好吃哦。而且我这次是用了猴头菇跟冻豆腐一起做了结合，那个味道口感极好。我是不大喜欢单独吃这个甜椒了，可以一口就吃下好几个，这样我就觉得很好吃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依兰食堂，我是小兰。圣诞节快到了，已经少不了跟家人朋友们的聚餐，所以今天和大家一起学习圣诞烤串。我们需要准备的食材有猴头菇、冻豆腐、三色灯笼椒、黄瓜、红萝卜，调味料有素蚝油、酱油、麻油、番茄酱、枫糖浆、盐、胡椒粉、孜然粉、五香粉、玉米淀粉、纯素奶油。首先要将这个比较大块的猴头菇切小块一点点，再来就是把冻豆腐切成不同的大小。为什么要切成不同的大小呢？因为我们要将这个烤串做成圣诞树的形状。可是如果你不想做的话，我们就切成一样的形状也是可以的哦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来调腌制的酱料，倒入酱油、素蚝油、番茄酱、枫糖浆、麻油、盐、胡椒粉、五香粉、孜然粉，搅拌均匀。然后我们就要将猴头菇和冻豆腐进行腌制。我们在腌制的时候要轻轻的搅拌，要不然我们的冻豆腐会很容易碎掉哦。搅拌均匀后，我们就要腌制30分钟。我们先来切三色灯笼椒，一样我们要切成不同大小哦。然后我们就要把黄瓜切块，现在就来到我觉得最难的时刻了，因为要把红萝卜切成星星的形状。猴头菇和冻豆腐腌制30分钟后，我们就要撒上玉米淀粉，翻拌均匀。现在我们就来串烤串啦！我们将所有的食材都串到竹签上，但是第一个串进去的一定是黄瓜，最后一个串进去的一定是红萝卜。串好烤串后，我们就要在烤串的表面涂上一层纯素奶油。接下来我们就将烤串送入烤箱，在烤串之前我们记得要用190度预热烤箱。放入烤串后，我们大约要烤20分钟，这个温度和时长可以以自己的个人烤箱来做调整哦。这样我们的圣诞烤串就完成啦。烤圣诞，很有创意的意大料理，不仅美观，还很好吃哦。而且我这次是用了猴头菇跟冻豆腐一起做了结合，那个味道口感极好。而且我也觉得有点讲究，就是你把那个蔬菜、豆腐、蔬菜那个猴头菇间隔得很好。我是不大喜欢单独吃这个甜椒了，可能我嘴巴比较大，可以一口就吃下好几个，这样我就觉得很好吃。如果单独吃下甜椒，我就觉得不怎么能接受。而且我觉得这个烤串还蛮有营养的，又有豆腐在里面，有满满的蛋白质，然后又有猴头菇的营养，还有甜椒的营养，几棒。说起外观嘛，为什么你要有这样的搭配呢？因为我想到圣诞节最主要就是圣诞树嘛，然后圣诞树的形状就是差不多像三角形这样子，所以我就运用了食材变成从大到小这样子上去。圣诞树大家都觉得是五颜六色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想到用三色灯笼椒来放在这个食材中，然后黄瓜呢就代表的圣诞树的茎，就呈现出这样子的成品啦。哇，那这样的搭配在朋友聚会办烧烤的时候就非常的适合啊。肯定啊，而且做这个非常的快速又省时，花一点小心思
就会有满满的仪式感。在刚刚的教学中，你是放进那烤箱烤的吗？那还有什么其他方法吗？其他方法我们可以拿来炭烤啊，或者是放去气炸锅。如果你用气炸锅烤的话呢，我们就用160度烤10分钟。煎盅我们要记得拿出来方便哦。在这里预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，Merry Christmas！ 如果任何疑问或想跟我们一起学习的料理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别忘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别忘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这些动态。这里是依兰食堂，我是小兰，我是小兰他哥，我们下期见，拜。